在座的这个会场中啊，有个特别来宾，这个奎元的妈妈，今年啊97了哈，这么高寿，在她面前讲话，我们得这个要稍微修饰一下，因为我跟我姊妹2周前我们介绍我们的成长过程。我们等于都生长在这个一个比较清寒的家庭，父母都是军人、军眷长大。那在我的成长过程中，我有特别交通到，我有一位爱主的母亲。那母亲之所以爱主的最大特点，她就是一个祷告的人。那她的祷告有一段时间住在石牌的时候，她的属灵同伴就是我们的这个刘师母。在那段时间那几年。因为你知道，那是我跟我姊妹经历这个我的婚姻生活里面最艰苦的几年。因为结婚第2年，我们生了我们的长女王恩佩；第4年呢，我们生了一个双胞胎女儿。双胞胎女儿一个叫恩勇，一个叫恩泽。这2个女儿出生的时候啊，大的只有1350公克，你就知道1350公克大概就是1公斤就是多一点点，很小。另外一个1300公克，2个加起来还不到2600。那个时候就交给我的2个月的保温箱之后，就交给我的妈妈照顾。我妈妈要照顾我姐姐2个小孩，我妈妈跟爸爸照顾2个姐姐2个小孩，我大姐的2个小孩偶尔会来，然后我们家的双胞胎刚出生，刚这个满2个月的时候，在石牌那个艰苦日子，就是我们的刘师母。陪着他，他们就很好的属灵同伴祷告。我妈妈非常怀念，所以那时候我就跟奎元讲说，我的母亲跟你的母亲非常熟啊。奎元说，怎么会呢？他们是住基隆台北基隆，我的妈妈住屏东，2个人，对，怎么会碰在一起？结果在石牌那个阶段，这个刘师母对吧？所以我妈妈到美国，现在还常常念念不忘那一段的这个甜美的祷告生活。那感谢主，我就坐下来了。第一段讲到我们人的这个出生跟成长，说实在不在我们的掌握中，都在我们的父母跟家庭中。那今天讲的这个主题呢，婚姻跟爱情，那。就跟你我有关了。你可以爱，你也可以不爱；你可以爱他，你也可以爱他。就是你的决定权很大，你可以跟他交往，你可以跟他不交往，好像决定权在你的手中。那所以呢，今天这个主题呢，跟你，当然我就很感谢弟兄们了让我们有机会回温回忆我跟我姊妹的这个婚姻爱情的。原来说很甜美了当然就是要酸甜苦辣但是呢，也不能太讲辣，大家都不敢吃辣不肯结婚了也不行，甜蜜蜜的感觉。好，那就谢谢弟兄们给我们有这个机会，重温一下我跟我姊妹之间的这个爱情的生活。当然一开始还是要提到以弗所书第5章，保罗就特别提醒说，叫我们做个智慧人。要明白主的旨意如何，在婚姻跟爱情上，我们都得要做一个智慧人，因为主的旨意跟你我的旨意是不太一样的什么时候能够合拍？哇，那你的婚姻跟爱情就是一个成功者。好，现在就讲到我进到国防医学院以后基本上我的感情观跟爱情观就被提升了。你知道，贫苦家的小孩吃苦吃惯了，乡野长大的小孩也惯了。那对婚姻跟爱情呢？你知道，少女的情怀总是诗，喜欢作诗梦想将来嫁个白马王子那少男情怀是什么呢？总是梦。做梦我希望我将来是一个肌肉男我希望我将来是一个篮球高手我希望我将来怎么样，就是我们会做梦。女孩子呢喜欢作诗，那这个很情感化。那不管如何呢，我进到国防医学院以后，我觉得将来即使是军医，但也是个医生
所以呢，我觉得我的身价有被提升了。我觉得我找对象应该是要有某种的程度，所以呢，自己就开始这个做梦了。我就希望我将来的另外一半哈，这个第一个这个外表啊，这个好，就是要有日本女人那个温柔。你知道，从那个古老观念里面，日本的女人都比较跪着帮先生绑鞋带啦、拿拖鞋啊。看个日本电影片啊，看期待着日本女人的温柔，要有中国女人的那种贤惠，中国女人的那种温柔那种勤俭持家啊。还有呢，哎呀，就因为你知道小时候穷怕了，希望我的另外一半呢，哎呀，能够有点经济基础，能够有点存款啊，让我可以少奋斗个10年就可以买房子。所以你知道那种就开始做梦，从外面想到里面，然后呢，当然希望我的另外一半长发披肩啊，这个有女人的味道，就在这边做梦。然后呢，要不奢侈，又不要穿名牌，又要不浪费，要会教育小孩，最好是老师，将来教小孩子不要操心，最好是护士，将来我生病，爸妈生病，有人可以照顾，你懂吗？那个时候的我，那个观念，你说找对象没条件，好像没条件，条件好像还很多。那现在想起来啊，我的那个观念，这个只有天上有，人间没有这种人。所以呢，你现在有时候女孩子爱作诗的，什么海枯石烂啊，这个至死不渝的爱情啊，我相信只有在诗人的词句里面有。所以呢，这就是我那个时候刚进了医学院开始的这个人生对爱情的这个观念。那感谢主，不成熟，也很天然，也很愚昧，所以真的不知道情为何物。那感谢主，我先说这一段。那再请我的姊妹，我不知道你的爱情观啊、婚姻观啊，或有没有开始作诗作梦？你说说看。好像常常不是我们之前交通的那些段不过今天这样的交通，我觉得虽然是一个铺路啦，但是真的是求主这个破碎我们，只要对弟兄姊妹有益处哈。那我稍微提一下，就是说之前的那个大学之前的生活哈，那黄弟兄当然是很精彩，有很大的变化。那我呢，就是一个乖乖牌的女孩，然后因为母亲的得救，然后就一直跟着教会的脚踪。可是进到大学以后呢，其实这个叛逆才真正的开始哈。那因为教会生活过了很久，也觉得很辛苦。那大家都知道，做新鲜人就会有很多的活动，所以因此呢，我就想说，不要再过那样每个主日都要一整天都待在教会里那样的生活，所以就开始不聚会，就开始忙外面的事情。所以1年级开始，当然黄弟兄我认识，因为我们都是弟兄姊妹嘛，可是我就很少去聚会，那虽然是儿童班长大的，可是这个时候也不怎么聚会。当然没有做很坏的事情，可是就没有好好的聚会。但是在这个时候呢，大概在大2的时候呢，就有一位师母。那这位师母，因为她也是我们的国防医学院的学姐，所以她就可以常常到学校来，因为她是国防医学院的这个毕业的校友，所以她可以进到学校里面来。那可能大家在一般的大学里面很难想象，就是军校的学生是不可以随便出去的哈。现在是好一点，可是应该是就是每天都要回到，就是不可以出去。那所以
这位师母呢，她就常常来看望我。那常常来看望我，虽然开始我对主没有什么感觉，但是慢慢的，也因着主的怜悯，这位师母常常的跟我联络。那时候没有什么电话，所以她要亲自的到学校里来看望我，慰问我。那经过这一段时间之后呢，我慢慢对主有心，然后开始有聚会。可是那时候呢，我开始交往，有一个算是弟兄吧，那所以我就会跟他有这样的交通，但是他对这样的一个交往，他一直都不很承认，那所以到最后当然就没有什么结果，那后来呢就发生了另外一段，因为我黄弟兄很清楚的说他有一个理想的对象是什么。其实我现在也想出来，我当时有什么样的一个理想的对象。那因为那时候对主的追求不是很清楚，然后慢慢的被吸引回到教会生活，那么刚好这个感情的生活也告一段落，那接下来就请黄弟这个有一次我们出国参加一个香条访问，结果看了他的前任第一次交往的那个弟兄，结果很可惜的弟兄还说：“姊妹，请问您贵姓？”我说：“香元，还好你嫁给了我。”这个经过了这个我们结婚了这个将近快40年，38年，你看将近40年啊，他把你忘了，可能你当初那个少女情怀的模样，他忘记，他问姊妹，请问你是谁？他一看到我了，他知道，哦，海健，这是你，知道曾经这个跟他是这个为了一位姊妹啊，这个曾经一战没主。那进到国防医学院呢，我刚刚讲是我那个对自己那个情感那一块的那种做梦的想法，那个很不实际。那后来我进到国防医学院，给自己定了一个目标，因为你知道我们进国防医学院那个期班只有120个人入学，等到我一开学之后，怎么发现全班有150个人，医科医牙药护，我就很纳闷，我就说，怎么多了30-40个人啊？学长就说了，这40位啊是留级生留到我们这个班上，所以每一年啊，国防医学院就要留掉1/4的人是当班的，所以我就知道不好读，书不好读，所以呢要认真读书，这第一个。第二个，从小妈妈这个带领我们要爱主过教会生活，所以我定了第二个目标，好好聚会。当然刘向元那个时候偶尔出现了，新生座谈他出现了。然后呢，有时候爱宴啊、特会他出现了，平常主日比较少看到他。大3的时候，那个黄义和弟兄来了，有一天把我叫去了。他说：“海健弟兄啊，你现在大3了。”是。他说：“你有没有这个交往的姊妹啊，或者国防医学院的护理系的这些女姊妹中，有没有觉得合适的啊？”我左想右想，我说怡和的时候比我高1班嘛，他大4。他说，我就跟他说，怡和啊，我还不急耶，我们要读6年才毕业，而且我左看右看，好像没有我原来做梦的那种女孩，好像这个最近这几年没有耶，所以我就说，我还不急。他说，你不急吗？姊妹急啊？我说姊妹，他就数了这个。跟我们同入学的大3的几个姊妹，我就说姊妹有谁啊？他就点了几个名字，我就说，当然点了这个刘向元了。我说，刘向元他有人追了，他行情很好。我就点了另外一个，我就摇头。他就说，你回去祷告，你不要说你还没有预备好。姊妹，因为我们国防医学院的姊妹啊，大4的时候就要离开学校。到3种荣总去实习，就整年就不在学校了。那他们一旦到职场上去啊，他们就很难
在找到国防医学院的这些啊，所以他说你不急，姊妹急，那叫我去祷告。我记得在那个年代，我们的服侍者那时候我们是跟台大还有三会所的这个北师大的在一起国防学院一起是在这个三会所聚会。服侍者给我们讲了一句很重要的话，他说：“弟兄们，你们在婚姻的事上不找姊妹，啊，是你们亏欠主。姊妹们，你们在婚姻的事上不找弟兄，有情可原，就可以原谅。为什么呢？因为这比例啊，姊妹多，弟兄少。弟兄已经够少了，你还去找外邦的同学或是这个女朋友，这个是你们弟兄们的羞耻，是你们弟兄的亏欠主，逼着姊妹们去嫁外邦人了。这句话我印象非常深刻。所以当黄一和跟我交通这件事的时候啊，我说主啊，怎么办呢？那刘向元姊妹是不错，但她很少聚会，也很少来相调。哎呀，所以其实我感觉上我是没有预备好。结果有一次就大三的时候，她急诊肾脏结石，输尿管结石住院急诊。我就去我们同学嘛，我们弟兄姊妹去看望他，我就看到他所交往的这个北师大的那个三会所的那个弟兄出现了。我说我们国防的这个同学或学妹在住院，你师大的弟兄来看望他，还陪着他，这急诊室已经快10点半了，怎么还在那边晃啊晃啊？后来才知道，原来对我们向元姊妹非常的器重。那我同班同学里面也有2位，又邀请向元姊妹听音乐会，然后又对向元姊妹啊这个表现好感，我就说这个姊妹行情不错，好像也不太需要我。但是怡和跟我讲的话说，你可以不急，你可以等，姊妹不能等。听着他这句话，我说好吧，那看一看我们2个有没有所谓的缘分。主有没有安排？主有没有预备？所以我就把这事情摆在祷告中。那什么时候开始欣赏我的姊妹呢？在有一次，那我刚好她在间接实习的时候，那我住院，我做了一个，因为我这个牙齿根尖长了2个囊肿，牙科的学生住在医院里。你知道这边的手术是非常的痛苦，然后一开完刀整个脸肿得像那个猪头一样。这么丑的时候，白衣天使出现了，刘向元突然单独一个人来看我，哇！那个时候突然看到，怎么这么美丽的女孩啊，这么美丽的姊妹啊，这么不嫌我丑，不嫌我啊，她来看望我。那一次的看望很奇妙。把我对他的观感整个180度的转变，我就跟怡和说好，我答应跟他有交通，那个就开始了我们之间的交通。那个交通呢，当然你知道在那个学校里面的交往，我们的交往要属灵一点啊，所以就常常在一起读圣经读经。所以台北的那个时候的植物园呐，台北的新店的碧潭的划船呐，我就邀他。每一次我们做任何户外的活动，都要带着生命读经。那个时候还没有生命读经的单行本。那个生命读经呢，是我们2个之间交往的沟通的桥梁，也是凭借。现在想起来还真的，你说要谈电影，好像我们也很少看电影；要谈政治也没兴趣。谈什么呢？感谢主，就是生命读经，这是我们最好的共同的话题，共同的追求材料。所以，我这样讲说，在座的适婚年龄的，你们有合适的对象，说真的，第一个祷告，第2个抓住机会。我感谢主，我抓住了机会，所以我结婚这38年，感谢主，没有后悔吧。
对你还算还可以吧。所以这个机会，你就知道，从我双胞胎的出生到我上次我有重复过，我爸爸在这个年老年迈的时候要被主接去那段时间，他特别讲，一个媳妇儿比7个儿子，意思说我姊妹所扮演的角色，不是我的父母，然后照顾我的在美国的爸爸妈妈，超过了做儿子的我，所以我觉得娶到她是主特别给我的一个丰富的礼物。那当然，你嫁给我，当然我也不知道了啊。不过我在台湾照顾她的妈妈也照顾了21年，我的岳母跟这个女婿啊住了21年，我岳母一直就很夸赞说，哇。女婿能够容纳这个岳母啊21年啊，跟他朝夕相处，感谢主，我觉得主粮给的都很甜美的啊。好，该你了。是那个刚刚是他的版本哈，那我说实在的就是。很多年以后，我才知道银河弟兄所做的事情，以及他的决定哈。因为银河弟兄完全没有跟我交通有关于婚姻，或是他跟海静弟兄的交通啊，所以这个就等一下联系到一个服侍婚姻的原则，我觉得非常的重要。那所以海静弟兄来找我的时候，我完全不知道他刚刚讲的那一段哈。那当然一个女孩子当然很会做梦嘛，就是她来找我，一定是我有什么吸引她的啊。那她刚刚也说了，确实是有一些吸引，但是这背后还是有属灵的意义哈。那我刚刚有提到，就是服侍我的这位师母，那我也把这件事情交通给他，那他非常的阿们那我也认真的祷告，虽然我在那个时候还不是很清楚基督与召会这个意象，但是我只知道基督徒的婚姻是非常重要的那如果要跟弟兄这样持续的走下去，不能随便那必须要好好的祷告，看主是不是这个允许这样的一个交通，然后能够走进婚姻。那当然也有环境的印证，所以呢，师母也很阿们这件事情。那所以主也常常给我一些话，那尤其是我那时候被一首诗歌所吸引，就是大本诗歌305首。那最开始的一句话是：父，我知道我的一生比你替我分好，所有必须发生的变更，我不害怕看到。我求你赐长久忠诚，存心讨你欢笑。那这个诗歌呢，也给我一个很清楚的引导和指引，所以就跟黄弟兄就继续走下去这样的一个婚姻的路。那当然，在这个交往的过程里面，当然还是会遇到一些问题、一些难处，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我们就跳过去。我们没有时间。我讲到仪和这一段，就教会中很需要服侍者。所谓的这个，我们知道这个亚伯拉罕差遣他的老仆人到他的这个本地本族那里去，帮这个以撒找这个，就等于帮亚伯拉罕找媳妇儿了。这一段你要不要分享一下？是，我讲。好，那就是我想这个故事我们大概都知道，亚伯拉罕差遣老仆人到他的这个等于其实就是加勒底的乌尔这一带他这个原生的地方去，我们都知道找了利百加回来。那在这里有几个人物，第一个是亚伯拉罕，第二个是老仆人，第三个是利百加，第四个是以撒。
可以，好，这个故事你来讲好了，你比较精彩一点。那王一和弟兄就是我们的所谓的老仆人，他帮我们牵了线，而且也很忠信的帮弟兄们的交通。我刚刚讲的，弟兄们无论如何，你们一定要找这个教会的姊妹，因为姊妹人多，弟兄少。那在那样的实行中啊，你看啊，从黄一和他的姊妹是护理系的，我的姊妹护理系的，台北一个耳鼻喉科的这个很有名的刘正弟兄，他的姊妹护理系的。那然后接下来就是台中的郑启源，他的姊妹台大的，跟在一起聚会嘛，台大的。台南的那个郑高珍，他的姊妹也是台大的。王宏毅弟兄，他的姊妹也是19会所的。所以那一阵子，我们弟兄们都非常认真的，就这样子在我们周遭的姊妹中间来选我们的利百加。那当然，这个过程中是有很多的老仆人在那里的服侍。所以中国有句古话了啊，不听老人言嘛，吃亏在眼前。然后老人常讲说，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都要多，所以你要听我的。那我觉得在婚姻的事上，年轻人常常讲爸妈，结婚是我们两个当事人的事，你们不要担心，你们也不要过问。这个话乍听起来有意思，好像对，但事实上你发现到并不完全对，因为毕竟这个老仆人的话，老仆人所选的所看的还是比较准一点。那你再分享一下这个部分，我们家有几个案例。好，那现在讲的有一点零散哈，就求弟兄姊妹原谅哈。那我们刚刚讲的是我们个人的一些这个爱情故事也好，或是我们交往的过程也好。其实，每一个人的版本可能都不一样啊。那或许这个故事没有办法满足你们可能抱着很高的期待，但是听起来好像不是很精彩。但是重点是今天我们是在属灵的一个交通里面，那所以我们想要跟各位分享的是，在神的家里面的婚姻有一些原则，是我们所经历到的，想要跟大家分享那第一个呢，就是亚伯拉罕，他有这样的意向，要去他的本族本家，他不希望他的儿子甚至他的后代是娶外邦的女子。那这个预表呢，就是说基督与召会。那在李弟兄的这个生命读经里面，他讲到说，耶和华并没有很明确的告诉亚伯拉罕，他要去他的本族本家。那李弟兄的解经，他就是认为亚伯拉罕是一个，就是他的生活一直是与神连结为一的一个实际生活的人，所以他能够摸着这个耶和华的心意，所以他知道，因为耶和华曾这个给他应许，就是要他的后裔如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他要赐福给他的后裔。那这个后裔就是怎么样能够得福呢？必须要借着婚姻。那婚姻就变得非常的重要，所以亚伯拉罕他很重视他的以撒的婚姻。那所以这个让我就是觉得就是说，一个在教会里面的一个弟兄和姊妹的婚姻，实际上不是只有他们两个人的事，实际上是这个教会。那这里面包括这个父老们，或者是你已经得救的父母们，都必须要有这样的看见，甚至在不是他们已经到了这个婚娶的年龄，我们才开始为他们祷告。应该要在他们甚至青少年的时候，已经开始有这种少男少女的情怀的时候，
我们就应该为他们祷告。好，那这样的生活才是一套的生活，而不是两套的生活。那我们常常看到我们周遭或者我们自己的儿女，当他们开始有交往的对象或是有吸引的对象的时候，你想要把他拉回来，已经不太的容易。那因为这个外面的吸引，还有这个资讯，还有网络，还有这个电影啊、电视剧啊，都是在讲这些事情。你叫我们的孩子不去受这些吸引，是非常非常难的事情。那所以这个父母必须要为他们祷告。那父老们看到我们这个青少年或青职的年轻的这一辈，也需要为他们带祷。那我举一个例子哈，我的外甥他在纽约长大，他是一个不知道怎么形容，他是一个型男，好，这样就可以描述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那他也聚会，但是不是每会必到，更不是每会必生也。好，那有一次他应该大学毕业了，大概吧，我印象。所以我遇到他，当然就问他说：“哎，你现在有没有女朋友啊？”他突然变脸，很严肃地告诉我说：“在教会中怎么可以随便交女朋友？要交就是要结婚的对象。”我听到这个吓了一跳。那事后我觉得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就是你从他的外表看，跟他所说的话好像连不在一起。那事后我在想说，他在当地的教会里面所接受的教导就是这样，所以后来他的婚姻也是照着他所说的去，他有一个很好的姊妹，然后有一个在教会里面很完整的一个家庭。所以我觉得这个婚姻过去在我教会生活40-50年里面，不太公开的去谈这个部分。那我个人觉得是越来越觉得需要公开的去为我们的年轻的下一代，为他们的婚姻要有带导，要有服侍啊。那第二个呢，老仆人刚刚也讲了，就是我们需要有原则上就是这老仆人的原则就是需要有服侍婚姻的弟兄和姊妹们。那原则上尽量不要单独的交往。那老仆人是一个保护，好，那所以我想，就算是你们彼此有吸引的话，也要找到一个父老们来交通。好，那这个原则，我觉得也是蛮重要的。那另外就讲到利百加和以撒，那也就是讲到这个在亲职适婚年龄的弟兄和姊妹们。那不管是弟兄，以撒当然是预表这个基督了，就是弟兄。那我想应该是弟兄姊妹是一样的。那以撒他的特点就是他没有条件，没有声音，不考虑自己，就像刚刚黄弟兄说的，不考虑自己。虽然圣经上没有说他自己对这个结婚的对象的梦想是什么那我想应该也是有，只是这里面不需要赘述。没有条件。那利百加呢，他就是一个单纯、绝对，而且有慈心的人。那这个呢，就点出我们常常我们说当弟兄姊妹问你说，你有没有什么条件？我没有什么条件，但是真正遇到了就很多的条件。我们其实在我们内心深处有很多我们自己的一个标准和条件。可是，在婚姻的事上，如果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看见，我们如果把我们的婚姻奉献给神的话，这个时候你可能就会把这些条件都放在祭坛上，
神也会把这些条件挪去哈。那举一个例子啊，就是我的大姑哈，就是海健弟兄的他的大姐，她常常跟我们交通哈，就是她在还没有结婚之前哈，是真的很多的对象啊，很多人给她介绍，那也很多人心仪她，但是条件不管是外貌或者是这个物质的条件都非常非常的好，但是她都没有看上。那有一天有人给她介绍她现在的弟兄，那这个弟兄呢就是非常的不起眼啊，那西瓜皮，头发那个西瓜皮的头发，然后呢身材圆圆的、胖胖的，然后生长在麦寮的乡下长大的，然后穿着一个大同工学院、大同公司的蓝色工作服，你就知道这个外形啊，这个真的不怎么样。所以啊，跟我姐姐以前的对象来比啊，这个外表来说就可能就会被打回票，但是他就，这是我转述他的交通嘛哈，但是他就回去祷告，他说主啊，若是你预备的你就让我觉得看着他很顺眼那他就是见证说，自从他这样祷告以后，他第二次一直到他现在已经超过65岁了啊，他们的婚姻也大概有30-40年了。一直到现在，他看他的弟兄，一直都非常的顺眼，非常的欣赏哈。所以我刚刚讲，就是说他的条件已经都放在神的祭坛，神已经都把它烧了。那神看为美的，他也看为美。你刚刚漏讲了一部分。那个弟兄为什么除了这个祷告主让他欣赏这位弟兄？那我这个姐夫呢？这个人家介绍完之后1个礼拜，他就跟他说：“长春姊妹。”我们可不可以花点时间，一起来读生命读经？哇！我姐姐一听，对，这就是我所要的。不管你是西瓜皮也好，这个啤酒肚也好，不是，反正你的身材怎么样，我都不在意。你那个属灵的欣赏，就说你那个属灵的追求跟渴慕，就是黄长春姊妹最期待的。所以就里面有了一个响应，外面就有一个肯定，所以他们就结婚就。走到现在，对吧？好，还要继续讲，该我讲了。我跟向元姊妹交往的时候，遇到了总是会有瓶颈。那她到荣总实习，那个时候大4了，我在学校里面继续读书。那当然每周6日才可以下午才有点时间可以见面。那在交往的过程中。有一次我们就约好，那个时候也没有手机，也没有 BB 扣，都还没有，所以都是电话联络。打进他们护士宿舍的电话，请人叫刘向元来接，都是一个难度。但是呢，我却乐此不疲，厚着脸皮就说：“哎呀，拜托，可以帮我找第几个寝室的这个什么某某小姐。”很多人就愿意，很多人不愿意。好，有一次我就跟他约好了，礼拜6的。下午，比如说3点半，我说我在楼下荣总，我从那个国防医学院滨州路要坐就是罗斯福路要到荣总去，非常遥远，坐车就要坐40分钟，跟他约好3点半见面，结果呢，我就3点钟就到了，就开始在那个护理他们那个护士宿舍的大门口的树下面开始站卫兵，等，哇，3点半终于到了。怎么搞的？还不见他出来，再继续等，等到了4点了还不出来，我的脑海中就有一个影像，人家说女孩子跟男孩子交往常常会故意迟到，看你这个男孩有没有这个耐心，爱不爱我，爱我的忠诚度到底值几分钟，等得越久表示你就越爱。我说好，我再等，从4点主耶稣等到4点半，1个钟头了。还不见出现，哎呀，我说难道忘记了吗？我就有些护士他会进宿舍，我说可以拜托你帮我叫一下地铁寝室的某某某，你知道，反正就有去无回，然后继续等到了5点半，
我心想，我的最大忍耐已经到了极限。主耶稣啊，这个姊妹不太适合我，因为她这个第一个可能不重视我们的约定，第二个啊，可能这个又不守时间，这个性格不好，不行，我就等了5点半，够了吧？你男朋友等你2个小时，你觉得可以了吗？够了，我就走了。气呼呼的说：“好，主啊，可以，应该大概你已经这个显明，这个可能不太适合。”事后发现到，那你说一下你那一段，你怎么会突然这样这个让我抱我鸽子2个小时？有意的还是无意的？他事后他说，因为你知道荣总他们的实习护士非常忙，3点钟下了这个7、3班，他想说稍微躺一下，一躺就睡过头了，一睡过头当然就把我就给忘记了嘛，所以就一直睡到5点半还是6点醒来了，哇，这个惨了，黄海健一定生气了。事实上我也生气了，所以我就坐了这个车子，我就已经回学校去了，然后还在那边盘算怎么样跟弟兄交通。这个姊妹啊性格不好，可能不适合我。当然，结果，那我想这个的目的就是说，弟兄们要学会包容，你也要学会将心比心。当我在为我自己这个权益啊、等待啊，在那里埋怨啊、不高兴的时候，想想我的姊妹，她很辛苦，在荣总那边当实习护士，上面有护理长、一大堆学姐、一大堆病人，她的压力非常大，所以那个时候呢，她要休息片刻，可能是2个小时。当我想到她的立场的时候，哇，我发现到我的气也消了。我的埋怨也消了，我的一大堆的胡思乱想也都消了，因为姊妹很辛苦，姊妹她那一份所表现的，我就反而就这样说，在爱里面就包容了她，迟到2小时算什么？她会啊，所以我就觉得我们在交往的过程中，甚至夫妻的生活中，有的时候你那个包容啊，会有限度，超过这限度怎么办？主啊，我们主，也许一念之间，你就发现到。小事一桩，感谢赞美主，他还能够继续跟我交往，然后他跟我道歉，我也就包容他。那一段的交往就那个遇到的瓶颈就突破了，对吧？是吧？下一段该你讲。另外就是也还有一个原则啊，就是拉班和比土利的原则哈。那这个呢，就是指这个利百加的这个兄长还有他的父亲哈。那这里是就是说，如果没有他们的这个接待老仆人以及他们的同意哈，利百加就没有办法那么快的跟老仆人回到亚伯拉罕那里哈，与以撒成为婚配哈。那他这里有说了一句话说，这是乃出于耶和华，我们不能向你说好说歹啊。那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的婚姻会受到旁边的干扰哈。那以我自己为例哈，就是我有3个女儿，刚刚海蒂就有说了。那我有一个女儿，她这个也是借着老仆人的这个服侍让我的女儿跟一个弟兄有交通。那其实这个我的心情是真的是上上下下，其实是在内心深处是非常非常的不安稳这件事情啊。那我当然也有敞开的跟我婆婆有交通啊。那婆婆交通，然后后来也看到了一些状况，好像我的女儿也是原先她是不想结婚的啊。那后来呢，她经过2年的训练，她也接受了这样的教导，所以她愿意把她的婚姻奉献给主。但是奉献是归奉献，但是当有事情发生的时候，就会暴露，其实她也有她的拣选。所以这个过程也是相当的长，也经过我们很多的
很多的喂养，很多的成全，让他的心有软化，不是向我们软化，而是向神软化。那慢慢的，当他的心向神软化的时候，那么这个弟兄就有人介绍给他。那我当然有一些原因就非常的担心。那好，我也一直跟主祷告。那有一天我就看到了，创世纪24章这个经节说，就是拉班跟比土利的这个说话，就是这事呢出于耶和华，我们不能向你说好说歹。所以我就主向我说话说，这是神所成就的，我不能向他们说好说歹。好，所以一个婚姻的成就，除了利百加、以撒要同意之外，拉班比土利的配合也非常的重要。所以刚刚我说婚姻教会里面的婚姻实在是一个整个教会身体的服侍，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接下来就是黄弟兄说有一些弟兄姊妹的问题。这边有一些问题，来姊妹看一看。